个电路的运行，这个电路呢也是之前咱们讲过的一个流水灯的电路哈。这个电路的主要功能呢，就是当闭合这个 SA1 的时候，这个指示灯呢首先被点亮，点亮之后呢，然后按照开 T1 所设定的时间依次右移。当这个指示灯点亮的时候呢，这个开 A5 会闭合，这儿会闭合，然后下一次开 A1 闭合的时候呢，这儿会再次闭合，形成一个循环。但是有朋友说呢，就是这个在闭合的时候，这个指示灯不会被点亮。那么依据呢，就是这个无法形成一个循环，因为受这个开 A5 控制。因为当按下第一次的时候呢，这个开 A5 还没有闭合，所以说这个指示灯呢不会点亮。那么这种观点呢是不对的哈。主要原因呢就是我们看这一路，当闭合这个 SA1 的时候，首先是走这一路，然后让这个开 2呢进行点亮。所以说现在吧，就是哪怕是没有这个，我们这个电路里面没有这个开 A5，它也是可以形成一个循环的。但是这儿吧，它是一个设计思路，就是形成一个循环。所以说咱们在这儿呢也加了一个开 A5，这样的话呢就可以形成一个闭环，让它循环起来。那么如果说我们不加这个开 A5的话呢，它其实也是可以形成一个循环的。那么接下来呢，我们就来模拟一下哈。当然在模拟之前呢，我们还有一个问题点呢需要说一下，就是这儿有朋友说这个开 A1 呢，它会频繁的进行一个启停。那么其实这个呢，就是我们的目的，因为我们就是通过让这个开 A1 的频繁启停，形成一个流水，让这个流水灯呢就是流动起来，就是这样的一个目的哈。我们模拟一下呢，这个过程就比较直观了哈。所以说我们这个位置加这两个这个触点开关吧，而且是长臂的触点开关吧，就是让这个开 A1 进行一个频繁启停的。但是这个频繁启停呢，它不会说是直接的很多次的这个频繁启停，它是通过这个开 T1 去控制的。如果说这个开 T1 我们设置1秒钟的话，那么这个开 A1 呢，它就会每1秒钟启停一次。如果说是2秒钟的话，那就会每2秒钟启停一次，它是这样的一个过程。接下来呢，我们来模拟一下这个过程。首先呢，我们设置一下开 T1 为1秒，点击模拟，合上 SA1，我们看这儿是会点亮的哈。看依次往右移，移到这儿的时候呢，形成一个循环，再从这儿再次开始。我们看这儿是不是通过这个开 T1 和这个进行一个组合，让这个开 A1 呢形成一个脉冲式的启停，就是通过这种方式让这个流水灯呢流动起来。还有就是这一点哈，这一点就是我们看这儿，当第一次的时候呢，它其实是走这个开 A3 和开 A4 的长臂触点，不走这个开 A5。其实哪怕是把这个开 A5 删掉，它也是可以流动起来的哈。我们再看一下，只不过我们加上这个呢，它是一个设计思路，可以形成一个闭环，是这个意思哈。我们看这样的话呢，也是可以流动起来的话。那么如果说我把它变成2秒钟的话呢，那么这个开 A1 啊，就是每2秒钟启停一次，它是有一个明显的变化的，是这个意思。而且这个呢，也是流水灯电路设计的一个思路。当然了，这是继电器型的流水灯设计的一个思路哈。好，感兴趣的朋友呢，可以自己动手去模拟一下，去试一下，好吧？